写一首伤心思念的情歌，可惜没在那个时候遇见你，否则我努力活到百岁后，就刚好爱你一整个世纪。被我抓在手心里的秘密，总有一天会亲手交给你。再想不通，我就要穿越回过去。我学不上来你的口音啊！我这又改口音了，你爱怎么说怎么说吧。啥？嗯，啥？喂呀喂喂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没事，你是不是吃什么吃了什么？你是不是吃了张九龄了？我呢？你开心一点。我开心啊，我开心。婶儿，心急吃不着张九龄，心急吃不着张九龄。我得过分了啊！我跟九龙就在这里，你说心急吃不了。我没有什么事儿，咱俩的脸不一样啊。吃是不吃啊？